咱教会要杀这个三步祝福，什么是三步？有三个步骤，这三个步骤是上帝的大能能够摸到人的生命的三个关键。第一个是什么？大有能力的祷告。第二个呢？大有能力的关怀。第三个呢？大有能力的福音行动。那这三个是我们可能在为从下礼拜到圣诞节之前，咱要努力上。所以我嘛唔盲讲，其实你可能你的小组中间可以大家分享说，咱会行伫你的人脉中间，你要为什么人来祈祷？啊，请因伫这个时间来下，你不一定要分享早上祷会的聚会的内容了，你可以开始分享说，来，咱大家来下，你下一个、两个、三个、四个、五个拢无去，上少就五个啦，啊，上少看会上上无三个啦吼。因亚静的比如中间吼，三个中四个中间加一个得去啦吼。所以吼，咱来谈底，我们如果在这个过程当中，可以第一个大能的祷告是祷告什么？哦，它是五个英文字缩写成一个英文字，就是祝福的意思。好，如果每一个字的开头，第一个是 body 哈，就是你的身体，你的身躯。那为着你的身躯的健康，破病你就医治，开刀你就医好，好，手术准输，健康好玩，好，吃喝拉撒睡，吃喝拉撒睡很重要呢。你这个人爱吃的累，好，啊，你没累。啊，拉得出来，吃得进去，拉不出来。就像我之前哦，去挂急诊，因为三天没有出来，肚子绞痛，结果去挂急诊哦，去给他通一通才那个哦，拉撒的留一半给出来。如果你尿不出来，或是你一直尿进不起来哦，要做痛苦的。哦啊，睡困也喝水，不会失眠。你看人生当中这些东西都很重要。那五分钟内为了这个人，好，比如说我要为某某人，好，他的名字，然后下面有一个示范，因为我这个要再整合，第一个身体的部分就是说愿上帝赐福给某某某健康的身体，医治某某某他的，比如说什么病，然后医治，愿神医治有病的。缠果受伤的，愿耶和华看见某某某他的痛苦跟艰难，用不变的爱来爱某某某，使某某某欢喜快乐。这就是第一行，一分钟替祈祷。第二行，为着伊工作，愿上帝祝福某某某的工作事业，吼，某某某伊会通骨力工作，在日光之下求上帝赐福某某某一生的年日，要从劳苦中时常享受所得，你若学生囡仔，求上帝赐予敬畏的心，会通得智慧，愿上帝赐智慧给某某某，让伊无往变作巧，少年的有知识，有计谋，就是把这五项跟所有的这些。小组员说：“啊，咱逐天就是一分钟为一项，为着伊的心内世界，为人忧郁嘛，为人有躁郁嘛，为人压力伤大嘛，为人用要想袂开嘛，就替因平安祈祷，恁这关的某某人和因公婆的相处，还是夫妻的相处，亲子的相处，同事的相处，上面会一堆人际的关系，上帝的生命，甲上帝的灵会通。”这是我们讲的，三步，大能的什么，大有能力的什么祷告，大有能力的关怀，大有能力的福音行动。所以第一个祈祷，就是为着伊的身体，为着伊的工作，为着伊的内心，为着伊的人际关系，为着伊的生命外面，这是大有能力的祷告。第二个大有能力的关怀，就是你就是。头拄仔讲，我讲过讲，写一个 email， 寄一张卡片，一个简讯，透过 Facebook、MSN、Line， 这物件，你逐天寄一个小文章，寄一个诗歌，伊可能是基督徒，但是说，那个
圣小梅做一歌哦，天韵做一歌，啊，迄落赞美之泉做一歌，足好听。伊毋是基督徒，我叫伊寄互伊听，伊可能就感动，伊就可能，欸，你的歌那好听，啊，甲即阵的经赞寄互伊，比如说喜乐心乃是良药，忧伤饮食苦不甘，欸，有意义的，有好的经文提供给他，逐天寄一个，哦啊，伊的感受就讲，咱有咧甲关心。啊，甚至到一个坎站就讲，欸，我替你祈祷好无？你有啥物需要？吼，哦，啊，我大家会为你祈祷，为着你的身躯，为着你的啥无哈？你有什么特别需要的，跟我说。好，哦，那第三个就是大有大能的什么福音行动？欸，咱第一步、第二步行到位，第三步你就会开始渐渐邀请伊来参加小组，来参加教会，甚至就是咱的布道会，圣诞的布道会，最近的就是讲座。那每当透过安内关系，让他知道教会有一群好朋友，然后这群好朋友会关心他。所以伫后礼拜中间，我唔盲讲，我这张本类啊，我给大家有机会，就是讲，你邀请大家来写，写完之后签上自己的名，然后呢，就是这张家己留咧。给他们知影讲，我到底迄落啊，我会设计可能会有一个下联，下联就是你会交回来撕下来，那这下联是什么？你是什么名字？然后你为谁祷告？啊，这个交回来的时候，我们会集中我们在我们的教会的祷告，哦，个人私人祷告，可以都为这些人祷告，哦，这个是伫这个所在咱啊，唔忙吼，透过安尼机会吼，啊，会通底下彼此分享。